女主管，也是我们酒家主管哈。我们有一说舞蹈班哈，在前天去参加一个全国性的艺术大赛哈，总共得到14项的冠军，1项亚军哈，成绩真的不简单哦。我说以后如果要看表演的话，直接到永乐村老师这边来看表演，因为这边全部的学生都是拿第一名的哈，真的是不简单哦。首先要恭喜我们永乐村老师哈。不管在什么大赛，在什么比赛，都能够得到冠军，非常感谢，非常恭喜我们永乐村老师。今天是永乐村老师的生日在这边祝永乐村老师生日快乐。再过几天就要过年在这边也跟大家拜个早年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扭转乾坤。好，这里表演竞赛得奖项目哈。听讲这两天是全国比赛得到14项的冠亚军哈，冠亚军。这些小朋友跟永乐村老师，伊伫咱花莲从事这个舞蹈已经40多年的舞蹈哈。员工哦，伫咱花莲来讲，贡献足大的是引领之光啦吼。包括咱花莲办什么活动，伊拢无条件吼，或者小朋友来要表演，互咱花莲哦更加光彩啦吼。今日听讲是永乐村老师的生日啦吼，祝他生日快乐。祝那些小朋友哦，扭转乾坤吼，有缘对你吼，来咱花莲化为天吼，祝大家身体健康，谢谢。所以呢，我们呢，全国队呢，教育部也说停办了，那孩子呢也非常的沮丧，也非常的失望。但是呢，我们为了让孩子在这个寒假期间呢，集训的这个成果能够展现出来呢，我呢有不断的在帮孩子找到舞台，包括2月6号我们园里市公所2021的幸福园里的迎新春的送春联的活动。我们也去参加。那2月7号呢，我们也代表我们园林市，我们的园林市的子弟兵呢，也不负众望啊，在各个项目里面，比如说拉拉舞、现代舞，还有爵士、民俗舞、蝴蝶舞等等呢，也得到了14面的金牌，来弥补说孩子他没有办法参加这个全国学生舞蹈比赛的这个缺憾，也让孩子呢在这个寒假里面呢，也在全国赛呢能够画下一个很完美的句点。我们很感动这些孩子这么认真这么的努力，同时呢我更谢谢我们园里乡亲长期以来40几年来对我们的一个照顾跟肯定，谢谢你们，谢谢。